奥密克戎突袭香港，形势异常严峻，医疗资源出现挤兑，大批患者危在旦夕。紧急时刻，应香港特区政府请求，经党中央批准，内地援港工作专班火速建设中央援港应急医院。项目选址在深港接壤的河套区，虽然抬头就是深圳的摩天大楼，但这里却是荒草丛生，因为它是深圳河才湾曲之后留下的一片沙洲，四面环水，不通水不通电，地基松软似豆腐，没有任何基础设施。这里真的能够在30天内崛起一座生命之洲吗？中央援港应急医院1期正式竣工。短短1个月，500张床位的负压病房以史无前例的速度落成，先后有2万余名来自5湖4海的建设者奔赴河套。面对异常艰苦的条件，他们如何用中国力量和中国速度构筑这艘生命之洲？常规的我们建一层我们都是7天，是吧？快的话5天，是吧？但这里我们要1天搞定。我们只会往前赶，不会往后拖。我们的地方就是再加，能不能想办法再抢1天回来？7天打通栈桥，千军万马过一桥，30天紧张施工，攻克在豆腐上建房子的工程难题。过万人住帐篷、睡折叠床，先生产再生活，克服疫情，无惧恶劣天气。中建科工这支铁军是如何召之即来，来之能胜的？全体的科工人都应该弄明白，我们是以项目为中心的，以打胜仗为目的。200多家参建单位要完成上千道工序，如何高标准、严要求、规范化作业？前沿智慧建造技术又是怎样穿插作业、协同作战？今年1月以来，新一波新冠疫情突袭香港，随着确诊人数不断攀升，香港医疗系统不堪重负。应特区政府请求，中央决定在香港多地援建临时性社区隔离治疗设施。上月，中央第1阶段援建香港的6处方舱已经全部交付，约2万隔离床位投入使用。4月7号上午，备受关注的中央援港应急医院项目1期工程也迎来交付，500张床位的负压病房投入使用。与其他方舱项目不同的是，位于河套地区的应急医院项目地理位置特殊，面积最大，建设难度也最高。不仅要处理软地基，俗称在豆腐上建房子，还要克服疫情、天气不利因素与时间赛跑。面对史无前例的挑战，香港方面也是全力推进相关工作。中华煤气近200人团队以破纪录4天的时间贯通全长1.5公里煤气管线。中华电力也用短短10天，由米布变电站铺设长达8公里电缆到河套区，这些都刷新了香港本地建设的记录。生命之洲就这样跃然于河套荒滩之上，为那些正与新冠病毒抗争的香港同胞带来更多的生命保。本次交付的1期工程包括应急医院 A 栋及医疗配套设施、部分生活配套设施，占地面积16.79万平方米，或配套设施同时交付，工期7加30天，其中7天为临时钢栈桥施工周期。在如此短的时间内建设这种规模的特殊医院，此前并没有先例。在各方通力配合下，应急医院项目1期于3月6号正式开工，4月7号交付使用。这次的建设工期非常紧张，那么有一个巧妙的节约时间的秘密，就是工厂、拼装厂和工地3线并行，许多建筑构件都在位于惠州的智能化制造厂完成，建筑主体以及部分机电管线、装修卫浴在深圳拼装厂内拼装完成。运到河套现场之后，只需要按照设计图纸精确对接，就可以迅速进入机电和装修施工。工期短，但质量必须过硬。在中央援建香港应急医院项目从一张张图纸变为现实的过程当中，如何采用统一标准规范化作业，如何精准完成上千道工序，是设计者不得不面对的一大难题。伴随人力、设备、科技迅速集结，200多家参建单位在荒滩之上，利用建筑信息模型、智慧建造等前沿科技，穿插作业、协同作战，以高标准铸就高质量。应急医院1期500张床位及配套设施全部验收合格。我方已准备完毕，请港方送电。在这块面积约50公顷的土地上，
48万米电缆、472万米电线构成了中央援建香港应急医院的血脉。随着电流接通，1期工程进入联调联试阶段。在全球建筑业已成熟应用的 BIM 技术，能够模拟从设计到建造的全部过程。自2010年引进以来，中国建筑集团已经将 BIM 技术成功应用到国内外各类项目。但在河套，时间与精准仿佛是天然的敌人。那么，在不到1个月的时间里，他们是如何用工匠精神让许多不可能变为现实？从技术到管理，在多线并行的施工现场，铁骨人心这句口号的背后，又有着怎样的坚韧与奉献呢？自3月16号来到河套地区以后，赵厚杰主要负责2期 B1工区16间 ICU 病房的通风系统建设。没想到的是，由于疫情防控，原本负责1期 A2工区负压病房的建设队伍无法入场，需要他们顶上。你不下雨的时候，我们就是躺在地上嘛。那你下雨就没办法了，躺也不能躺，知道那腰一天下来就是确实强度很大，那腿都肿起来了。因为他老是猫着腰嘛，是吧？蹲也不行，你一蹲裤子就湿掉了。那天一下了2天雨嘛，下面水都20多公分，就趟到水在里面干1天，而且里面还有蚊子，然后就是真的大家也是挺辛苦，然后就说。但是呢，来了嘛，你肯定要把活给干好。画面中这位女孩是排污系统项目的副总工程师、土木工程材料博士吕梦圆。化粪池是整个应急医院项目污水处理的消化系统，对项目生活区、应急医疗区的持续运转至关重要。对于去年刚毕业的吕梦圆来说，还是第一次将书本上的知识转化成实践。当时我是主动请战的，因为我一直想参加这种援建的项目。就在疫情刚刚爆发的时候，在电视上可以看到雷神山和火神山医院建成的消息，然后我就在想，我也是学土木工程的呀，有朝一日我是不是也能够参与这种项目？就非常震撼于他们这种中国速度。然后我就在聊天的时候就跟领导说，我们有没有这种援建的项目，我也要来。然后结果没过几天，领导就跟我说，你的愿望实现了。史无前例的挑战面前，如何在最短时间内让应急医院项目快速运转起来？如何在基础设施几乎等于0的荒滩之上建立起生活的秩序？如何在疫情严峻时刻保障现场上万人的健康安全？如何处理工地上的各种受伤和意外？结束前期工作的工友们，接下来又如何撤回深圳好好休养？千头万绪。但深港两地前后方高效协同、戮力同心，不仅让工程的每一个细节尽善尽美，更让这2座城市彼此护航、携手共进。从河套地区的工地现场出发，直线距离10公里左右，即可到达位于深圳香蜜湖的第2基地拼装场地。这里是项目的大后方，一个个医疗单元模块生产完毕后，拼装成集装箱体，再发往前线。其实我们就是前方的一个后勤基地，我们的责任就是为前方的战役去输送炮火、输送弹药。我们的弹药就是我们的箱体。从事钢结构技术工作10余年的刘鑫，对于工程项目里的快早已深有体会。先把活儿干了，几乎就是刘鑫的口头禅。赶紧先把活儿干了，钱都是小事。墙上贴着工程进度表。每个日期的标定都和深圳当时较为严峻的疫情形成了拉扯。3月14号至20号的7天时间里，深圳切换到了慢节奏的轨道，但在这里，各部门人员脸上仿佛都写着“奇”字，要快更要细。每个护理单元的配置都必须遵照严格标准，全力实现点菜式发货，精准供应施工现场。3月1号至3月22号，仅3周时间内，香蜜湖第2现场就完成了中央援港应急医院1期、2期以及宿舍办公区5492个箱体的拼装发运。大家就义无反顾的想去完成它，就是想为这个抗击疫情尽一份力。在河套工程现场，还有人正在为工人们的住宿、生活环境而不遗余力地忙碌着。他就是项目后勤组的负责人彭庆南。截至4月6号，后勤组为在场人员提供了早中晚宵夜，共计143万9310份饭，发放了大帐篷910顶、小帐篷241顶、8550张铁架床、折叠床8965张、8369床被子，配送饮用水22110桶、90850支，姜茶凉茶281桶。上万人在工地的生活得到了保障。
彭庆南也在后勤工作中被工友们深深感动。夜晚工地，熟悉的快节奏在继续。江苏省战救动员保障中心副主任魏新在他的救援皮卡上闭目养神，对他而言，这是极为短暂的休息时刻。作为工地安全事故发生后的第一反应人，只要有人受伤，魏新就需要在15分钟内到达现场，在场外救护车到达前为伤者进行紧急救治。为了不漏接一个电话，他已经习惯了把这辆满载着救援装备的皮卡当做一间可以随时出发的移动宿舍。在工地现场，还有一群白衣天使在默默守护着工友们的身体健康，核酸检测、看病问诊都由他们一手包办。这是一支由3家医院共同组成的50人医疗队。这群年轻的护理团队成为工地上蓬勃跃动的音符，保障着安全生产的节奏，也演绎着防疫抗疫的旋律。日升月落，工地上的繁忙有条不紊，车来人往，各岗位相互保障，没有一刻松懈。方舟一天天建成，工人们的心血也一点一滴积累，变成珍贵的硕果，变成宝贵的回忆。英雄终有凯旋日。17项目交付后，一批退场工友坐上大巴，有序前往深圳6区的10个集中休养点内进行休养。这是实实在在这个市委市政府做的一个统一安排一个暖心活动，主要是第一是防疫，第二是让工友比较安心。他们现在在这儿集中休养之后，然后呢，原来比如说是哪一家队伍、哪一个班组啊，我们在他退场之后，市委市政府还有相应的一个防疫补贴，啊，把他相应的这个工资啊、补贴啊，都给他必须要这个他离开之前一定要打到他的个人账户上，然后呢，由这个各家公司安排这个大巴车，把他们这个安置到他们自己想去的新的工作岗位上，或者是他们到新的这个地点上，然后我们有一个跟踪的一个服务管理啊，这个是按照这个相关的防疫政策去做。30天的鏖战，中央原岗应急医院17项目在4月7号顺利交付，但河套区的战役工程仍如火如荼。27项目将在月底全部交付。我们所有人员一定会尽一切的努力，用好这个承载着中央和内地广大的人民对香港的关心和感情的应急医院。